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我现在的位置在这个日喀则迷马青年旅社，现在准备装一下东西，然后去拿我的边防证。就在邮政那边吧，好像是。然后拿了以后，今天出发。现在边防证已经下来，差不多今天是第十天了，好像是。所以说我也就不在日喀则这边停留了。今天拿完边防证以后，在这边买点补给，直接出发。全长新藏线，2244公里吧。接下来也不知道路况什么样，还有就是一些不可预料的事情呀。所以说我也不在路上多耽搁时间，继续出发，直接出发新疆，加油！车子已经全部装好了，封好车了，我就直接去邮政那边去拿边防证了。中国邮政在这里拿快递，先把车子放旁边了。中国邮政分部这边的，这里面就是边防证，就一张卡片，我就不打开看了，要不然看看也行，是不是？边防证就是一张卡片，这边是新疆地区，然后这边是西藏地区的一些地方。就一张纸，其他信息我就不公开了吧。今天就出发了，这是从有效期是4月15号到7月15号，还有2个月零20天吧。所以说今天我在日喀则这边买点补给，就准备出发。给大家看看这个城市景象，日喀则这边环境还是挺好的哈，不热不冷，这个季节很舒服。走，现在出发去买点东西，吃点饭，转一下。今天下午就准备出发，走吧。这里是日喀则步行街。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凉粉吗？粉丝吧。多少钱一份？10块钱。10块钱一份。黄的，黄的白的可以掺着来吗？行。那给我来一份尝一下吧。这那个黄的是什么呀？也是凉粉。哦。你们这边那个饼怎么卖的？3块。3块一个。饼不一样吗？来一个饼吧。拿出来新房子，要不要看一下？拿出来。10块钱的凉粉，3块钱的饼，日喀则这边的凉粉，拌一下。就是发饼。不知道是面的还是清喝的。味挺好吃的。味挺好。要是5块钱一碗，我就再来一碗了。这是面包吗？啊，面包。这个怎么卖的？1个3块。1个3块。我要，这个呢？这个10块。这个一袋10块是吗？那我要那个10块的那个。这个叫什么东西啊？这个青稞饼。青稞饼。挺好吃。哦，青稞的。你们这边卖的这个饼呢？这个要吗？1个3块。我要这个就够了。那个大的呢？
这个五块一个，十块钱哈。老板到了啊，嗯，再见。猛了一点这个小零食，青稞做的吧，跟什么似的，字母型的好像是，装包里了。在路上背着，然后吃。我还要买点水，买点下午做的饭呀什么的。走吧，去看一下，转转这个步行街。补给买好了，买了点肉，买了点菜，还有鸡蛋。骑行的这个线是出了日喀则线的318的一段线路，这一段线路基本上荒无人烟，有很少的小村子，看见没有？远处现在出了市区，差不多有个七八公里的样子，环境还是挺好的，有可能是越走越荒凉吧。这边的话，慢慢的基本上就快没有树了，这都是绿化的，稍微栽了几棵，还有一些抗旱的植被什么的。今天的计划50公里，前面有个乡镇，我这个方向是往拉孜县方向，拉孜县130-140公里吧。今天计划50公里左右，就是不知道前面上坡多不多。这一路下来的话，基本上起伏路比较多一点，路还是算比较好走。哦，你好，你好，我能在你们家里接点水吗？可以啊。接点水路上用。开水那个吧，水的。嗯，开水不用，开水不用。嗯。去哪里？我去阿里。阿里。对。哦，好，谢谢了啊。行，再见了。哎，这回喝的、做饭的都有了，就不用愁了。我还打算，露营的时候再接，我怕露营的时候又找不到水，就麻烦了。他说提前接着吧，提前接着就是稍微有点重，好几斤水呢。目前为止，我走了这一路，一般情况下也就是20公里一个乡，一般都保持在20公里一个乡，每个乡的中间村落也不少，很多村落根本不
是什么无人区啊什么的，更别提动物了。动物有牛，有羊，道路也挺好走的。就是稍微今天有一点风，其他的没有什么，都 easy， 而且骑行起来很舒服。目前离珠峰自然保护区还有140公里，就是这个方向，我估计应该有个两天吧，我要是两天至三天的左右应该就能到达。加油吧，奥利给。现在已经8:03了，太阳应该快下山了。我在这个周围的路边，然后捡点，你看见没有？那里有那个木头，需要捡一点了，捡一点备用。今天晚上可能要用吧。有大的，其实捡一根就够了，碎的稍微捡一点就够做饭了。这些收集一下。我还有5公里吧，前面有个乡，就在前面5公里，很近，基本上20公里一个乡，很固定。1200公里一直到狮泉河吧，到狮泉河那边基本上补给啊什么都不会断的，也没有什么无人区啊什么什么什么，基本上应该都还可以。我都查了，基本上每个村子都有卖吃的、卖喝的、卖补给的，还有卖菜的，这些基本上不用担心。你看这个硬化路太完美了，怎么样骑都行，就是稍微有点上坡，因为是往上走，往高海拔走。捡了这么些，够今天晚上做饭了。这些看见没有，饭袋子。我看见动物了，牛，牦牛一头。现在天马上就要黑了，现在是8:19，我看好像这边有个平地，能在这边露营，要不然就在这里露营吧。这边还有桥洞，其实在桥洞露营也可以的。不用了，我就想在那个墙根里露营，那片我看还平一点，而且光线还好。现在这会没有风，晚上的话没有什么风了，基本上就是下午的时候开始刮，刮一阵就没了。就在这里了，我打算在这个墙根露营，往前面走4公里左右吧，有个扯修乡，很近了。所以说我也不进乡里去露营了，在这边露营也方便，稍微有一点点风，看见没有，草还在吹，晚上的时候就没有什么风了。鸡蛋碎了一个，颠碎了，在包里，这个鸡蛋白淌出来了，应该把这两个鸡蛋吃了。今天晚上热下锅，
那个坏了的鸡蛋，打两个进去。鸡蛋炒肉，那鸡蛋坏了没办法，带不了，所以说只能吃了，吃几个就行了，少带几个，防止明天它又颠坏了。撕点菠菜进去，半锅呀，真是半锅呀，一颗菜，然后小半斤肉吧，差不多，还有四个鸡蛋全打上了，主要鸡蛋太多了不好带。哎，行了，熄火，开饭。小半锅米饭还可以啊。好像闻着好像米饭蒸糊了嘛，有点糊味儿，肯定是有一点点糊底，但上面没糊。哎，今天没倒油，我是有一点点糊底了。这个锅心火太大了。来上一勺子菜，哇，哇，太棒了！天天一大盘子，太实惠了。还有一点，有点，等一会再弄吧。太好吃了，真香！米饭蒸的还可以，干干的，配上这个菜，这汤少了一点，我应该倒点水的，应该倒点水泡米饭，是不是？今天。顺利完成50公里，明天看吧，明天40至50吧，反正就是每天保持40公里至50公里，这个样子。今天分享就到这里吧，明天继续出发拉孜县方向，差不多还有70-80公里。一天骑过去太累了，两分两天，一天40差不多。吃完饭收拾一下，明天见。